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去一个红木森林转一转，然后我们现在开过去，差不多开1个小时，一会儿我们森林里见，好吧，拜拜。我们终于到了。今天路上出了点小插曲，因为 Google 有点不知道我要往哪开，所以它一直带我乱导航，然后结果我们就不知道开到一个不知道哪里的地方，然后全是泥巴。然后你看我的车，现在明显能感觉出，它是我们经过一段非常艰险的路程才到这里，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你看看我们的车有多脏，就知道我们刚才经历了什么。我们真的是不知道开到什么地方了，差点陷了个泥巴地里面，不过还好有惊无险。我们坐在这里一个临时搭建的一个小平台，把午饭给吃了，然后再爬一爬。小朋友吃的就是鸡蛋黄瓜三明治。饿了吗？我吃的是牛油果鸡肉的三明治，还蛮好吃的。你们看我们后面这个树都是去年山火烧的，都黑了。这边很多树其实都很黑。森林里公园里面的这种，就是要把手伸进去才能打开这个，是为了防止熊来拨它。我今天学习到2件事情，如果我们要来这种National Park 里面没有信号的话，有2件事要做好。第一件，最好还是把离线地图给下载好。其次的是，如果你的手机在有信号和没信号之间不停的徘徊，对，最好的话就是在那种情况下就不要听手机了，就看一下你要看哪条路，沿那条路观察周围就好。这里都是一些 redwood 红木，你看这些都是去年被烧焦的，里面你可以摸一下，它都是那种被烧焦的感觉，就像那种碳被烤过了以后，对吧？我今天还有一个愿望，就是能看到 banana slug， 就是那种黄色的像鼻涕虫一样的小虫子。据说这个 Big Basin 这个 National Park 里面有很多，然后尤其昨天有下过雨嘛，像这种鼻涕虫它就喜欢比较湿润的环境，所以今天我们看看这种阴凉的地方能不能看到。刚才我问了一下那个这个公园的工作人员，他说他今天也看到了，所以今天应该我希望我也能看到，看看我们运气怎么样。这个树根的形状也是很神奇的，像鼓起来的这种蘑菇。今天我们来这个 Big Basin， 它其实是一个州级的公园，它不是一个国家级的公园，所以它里面也有很多红杉树，但是还不是最有名的。这棵树的中间部分都已经被烧空了。现在没法进去了。原来这棵是这个公园最高的树，差不多有329个 feet， 差不多100多米吧。这棵这样子看的话，确实又粗又高。遮天蔽日有点的感觉。虽然有点流鼻涕，整个人精神状态还是不错的。这棵树被烧出来一个大洞，然后更有意思的是，它那边还有一个小洞。然后我让小布去那边给他拍张照片，通过这个洞。我不知道我能不能拍，跑过去。我们能不能看到小朋友在哪里？放大一下给大家看。
它就在这个小洞里，看到它的小头了吗？哈哈哈哈！我感觉你要把那个给那绳子给拔断。对吧？他说的就是他们基本上就是不会被火完全烧掉，而且他说这个树可以活2000年，2000年什么概念啊？基本上都是25倍人了，30倍人可能都有了，好夸张！这个像小剧场，应该是他们可以做一些演讲的地方。这用木头做出来的椅子好可爱啊！是啊，应该很舒服。又有一个被烧焦的，这个它没有拦上，得进去看一下。走吧。不会啊。走。不会塌下来的，你还用石头来测试一下这个桥会不会塌下来？你这么谨慎，那很坚固啊。Let's go。这个树塌下来了，这树的里面。哦，是哦，原来是这棵树。刚才我们进去的那个洞，它塌下来了，砸到这个，那还没有砸到这个桥呀，那蛮幸运的。我上一次我们来这个 Big Basin 这个红山公园的话，估计已经是可能5、6年前了吧。当时小朋友还很小，才2、3岁，还能架在我的头上。我们当时走了很大的一个圈，然后他都没有进了，然后他都是扛在我们，就是妈妈扛着，爸爸扛着。现在已经变这么大了。这个烧焦的木头在太阳底下都闪闪发光，它其实很脆的，一下就可以扒下来了。你看我的手都扒黑了。哇，我终于看到了！来，大家看看这个 banana slug， 黄色的鼻涕虫。哎呀，好粗好大呀！它在 move。对啊，它在。我看它的 antenna 了。我可以 drop in a leaf 吗？对呀，你不知道它是吃树叶的吗？应该不是吧？我觉得它有一点点害怕被我弄的。在哪里啊？这个 banana slug？ 大了。哦。呀，这只好肥呀！好软呀！它是很软。这里还有一只好大的呀！找 bananas 没有啊？啊 ，slug 了。本来我还在想今天能不能看到，结果发现啪啪啪一下已经看到3只了，比我想象的简单一些。Nice。树上这个长的这是什么呀？有知道是一种菌类吗？颜色有点鲜艳，不太敢碰它。一路上山，有一点点累，有点喘。
这个小朋友就一直，自从找到3个这个鼻涕虫以后，他整个眼睛就盯着路上，看他找第4只和第5只，他的目标是找到5只。果蛋皮，补充能量。好大呀！哇，他发现了第4只，哇，这只真的有点大。可以给它一些果蛋皮吗？他不吃的。真的吗？一棵树直接横躺过来，还有比较细。我们现在下山了，刚才和我们一起上山的一群，我感觉是学植物学的学生，他们就边走边看各种植物，还采集了很多标本。他们拿了一个玻璃罐把它装起来，感觉这就是学以致用啊，野生采生。这个被烧焦的树，有没有觉得像鳄鱼皮啊，或像蛇皮一样？到处都这种新生命啊，烧焦的树干上又长出嫩绿的新的枝芽。后面跟了一帮印度大哥，本来整个安静的森林一下喧闹了起来。boy。这小朋友今天精神不错，一路也没有喊累，小辫子甩来甩去，真的好看。我们又回到刚开始来的这个树桩了。这小河里面有很多小鱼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。这里有块木板，上面挂了很多这种一小块小块的木片，可以写些东西，就感觉有点像国内那种可以挂在旅游景区的同心锁一样，你可以买了挂在上面，上面还有一些没有挂的钉子。但这里这其实是一个游客中心，但今天关了。走回来了，休息一会儿，吃一点。他在吃什么？你在吃什么？太太。我吃个苹果。Oh no！ 蚊子来吃我了。我们没有走很远，我们大概走了来回走了1个半小时吧。然后今天没有很热，温度还蛮舒适，看了好多这种香蕉鼻涕虫嘛，还蛮开心的。我们总共看了几个？我看到5个，你看到4个。对。我们休息一会，然后就开车回家。希望回去的时候路上不要再开错了，应该不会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视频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